黑色米克斯吉利鼻子脱皮，不断哀嚎，让人看了好心疼。原以为遇到新主人，却是噩梦的开始。他的脚都还没好，你看了脚歪歪的，有没有看到？中途之家顺利从饲主手中救回吉利，送医后发现骨头碎裂，兽医研判是遭到重力撞击。另一只狗狗披萨鼻子遭铁丝和细绳长期捆绑，送养志工追问饲主还想装傻，比对后发现原来对方疑似长期利用领养毛孩向中途之家骗医药费，甚至虐待动物。就是一个爱心人士的一个面具，然后来去骗其他人的钱。他在照顾那只狗的时候，似乎有把它摔到楼梯下，借那些钱他应该是要花在那个动物上面，可是就他们所观察的情况下，那个汪女士常常去出入一些夜店酒吧，房间凌乱不堪。小猫看见有人进屋，既开心又害怕，因为已经饿了好几天没吃饭。去年六月，房东好心将新北永和的房子短租给汪姓女子，没想到她不仅积欠房租，最后告失踪，就连领养来的橘猫也直接丢包。房间的猫砂盆也都没有打扫的情况下，其实非常的环境非常的恶劣，那也非常的脏乱。去动保法总计才罚65000元罚款，并列黑名单，禁止认领养动物。汪姓女子自称设计师狂打悲情牌，如今谎言被戳破，艾玛也提告并转发文章，希望透过法律让汪姓女子受到应有惩罚，别再有下一个毛孩受害。三立新闻郑爽的孙云新北仓报道。